皇后娘娘驾到！属下叩见皇后娘娘。已经夜明成深，确定是万公公了吗？千真万确，所以我们把尸体抬回来了。万公公为国捐躯，死得很惨，身首异处，现在头颅还挂在城楼上。全都退下去。是。什么？我死了？看来是那个陈公公做了我的替死鬼。到底是谁想害死我？只一次跟你说，不要再做伤天害理的事了，你就是不听。你不知道自作孽不可活吗，玉楼？都是我害了你，当初若不是为了我进宫，为我做下那么多坏事，此时此刻你应该好好的活着，这都是报应。接下来是不是轮到我了？你走了，谁再来保护我？公公吉祥。皇后去哪儿了？娘娘不在寝宫，一接到万公公遇害的消息，就赶去乾清宫见皇上了。娘娘吉祥。都下去吧。是。皇上，
可千万不要在这个时候离开臣妾，你一定要长命百岁，臣妾会每天为你吃斋念佛，臣妾可以为你去死。你真的愿意为朕而死？皇上，皇上，你醒了，好些了吗？你刚才是在对朕忏悔吗？皇上，臣妾是担心你的龙体，大明江山还等着你后继有人。是吗？身为一国之母，却容不下朕和其他嫔妃所生的子嗣，一次一次的残害他们。你告诉朕，当年的兰妃母子是不是被你谋害的？皇上，谁跟你说的呀？若要人不知，非己莫为，是万玉楼告诉朕的。你还能推脱吗？皇上，臣妾罪该万死。那个时候，我承认我太年轻气盛，见不得皇上跟别的女人在一起，自己又不争气，没有为皇上诞下龙子。所以就，朕的江山就是毁于你们这些善妒的女人，差点毁于一旦。你快说，朕的太子现在在哪儿？公主当年就夭折了，太子一直流落民间。如果皇上想找回皇儿，臣妾有一提议，可以登皇榜，昭告天下，把太子找回来。到时候，皇上可以跟太子滴血认亲，这样就可以父子重逢了。不用你提醒我，我会让万玉楼去办的。皇上，万公公他已经死了。你说什么？万玉楼他死了，怎么来了？皇后娘娘，奴才在等你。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玉公公，你知不知道万公公已经死了？你知道谁是凶手吗？是我。你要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难道你要杀了本宫？你觉得我没有理由杀你吗？我已经向皇上承认了一切。如果你要杀我，我无话可说。当年是你主使万玉楼害死了我娘。为什么你们俩要我女扮男装进宫当太监？你们究竟有何目的？是万玉楼求我把女人给他的，但是当年那个女人……别说了，我不想听这些。
太子呢？你把他交给谁了？我是后来才知道，兰妃怀的是龙凤胎。当年，于海把南婴偷走了，所以这么多年来，万玉楼一直都在寻找太子的下落。幸亏我娘在天之灵，保佑我们姐弟俩苟活到现在。不是，这其中有误会的。 玩儿，你玩儿，你是人是鬼？玩儿，你不要怕，我还活着，活着。你看，我活着，我这不活得好好的吗？ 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！我亲眼看见你的尸首，你知道吗？与公公刚才想杀我。好了好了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，我还活着，我没有死，死的是陈公公，我要你救我。啊！皇上有旨，宣西厂都主与化田上殿。奴才与化田叩见皇上。东厂都主。 万玉楼，祸国殃民，残害忠良，罪状罄竹难书，以身首异处。与化田兼任东西两厂大都主，为皇上找回流落民间的太子，刻日回宫复命。遵旨。 皇上原来有失散多年的太子，算日子也快20岁了。哎，那假扮不就可以当当今圣上的太子了？这欺君大罪，笑杀头的，谁敢呢？啊！太子，挤什么挤？躲开！躲开！我告诉你们，我就是皇上要找的太子，你们这帮奴才！ 狗眼看人低，等我进宫了，就先把你们砍了。给我打！接皇冠，向他太子打！给我打！打！哎呀！哎，我说老板娘，你这么早买这么多干粮都打点好了，万一他不走怎么办呀？ 我已经想好了对策，只要我一说出那个谎言，他们保准一个个跑得比兔子还快。走，您看看这个，哎，金大姐坐。师傅，来坐。难得师傅啊，和红颜知己久别重逢了，应该多喝两杯。来，金大姐。 你这个徒弟跟你一点都不像，口才都比你好，聪明机灵。<笑>哪里哪里，来来来来来，<笑>来，师傅。嗯，啊，真是百闻不如一见呐！原来您就是当年龙门客栈的老板娘，不仅是年轻漂亮，而且呀，真是看不出一点风霜呢。<笑>哎，师傅，我当年风光的时候，你都不知道在哪儿呢。 师傅虽然没跟我说过，可是江湖上都说，龙门客栈老板娘可是个性情中人呐，香财无可比，玉指众人赏，是个金字招牌。我不当老板娘很多年了，而且也没你说的那么好。<笑>
您呢，这是一点皱纹都看不出来，而且呀，是多了几分女人味儿呢，对不对，师傅？你呀，就是每天见你耍嘴皮子功夫了。要是我教你的武功能如此长进就好了。嘴皮子确实甜，怪不得那么多女孩喜欢你呢。啊，听说你现在是龙门客栈的老板。不敢不敢。龙门的秘密你都知道了？啊，其实我重开龙门客栈，不是为了什么秘密。原来我们是志不同道不合。不过我有个朋友，他是西夏王国公主，他非常想得到他祖先留给他的那笔宝藏。我还有个朋友，他叫顾少棠，是盗墓世家，无宝不落。所以呀，我们三个人就合作，一起重开了龙门客栈。你这两个徒弟，我看这湖中玉还像是个少年英雄的样子。另一个不知道长成什么样。 另外一个就是当今皇上的太子，当年于海托孤，送到万马堂的少爷。师父胸怀大志，一心想让少爷认祖归宗，登上大位呢。难怪这些年你一直围着那个孩子转，可是江湖多风险，人心多叵测，何况是跟诡计多端的朝廷斗争。哼，这建议在弦上。 我只能是倾尽全力而为之。我不这么看，我倒觉得你应该多想想自己的事情。江湖的事就让徒弟们去办吧。金大姐说的对，师傅，以后啊找少爷的事儿就交给我办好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不许再叫我大姐，我跟你师傅是同辈的。对呀，您是师傅的同辈，那以后啊我就叫您师母了，好不好？我是无所谓，不知道你师傅高兴不高兴。 周大侠，什么事？我刚才看见城门边上围了一群人，皇上下旨要召太子入宫相认。哎，那少爷会不会也看到皇榜啊？当然了，这下你可以放心了。 皇上都下旨，你徒弟肯定很快能看到皇榜，跟他父子相认的。你也可以功德圆满了。这万玉楼一死，皇上也醒悟了。我最起码要看到马天佑跟皇上相认，才能了结这个心愿。那你自己在这儿慢慢等着吧。你呀，千万别学你师父，为了江湖事抛下儿女私情，将来你一定会为此后悔的。 师傅，师母话中有话，是不是在说你啊？哎，你们都在这儿，太好了，我找到马天佑了。啊，那他现在人呢？他让我告诉你们，他跟胡人商队出城了，要去龙门寻宝。少爷怎么也要去找宝藏？他有这么贪财吗？你不是说他被那个什么公公整得死去活来的吗？现在又流落街头当乞丐，这换谁谁受得了啊？ 有钱有什么不好？咱们赶快上路。老柴已经买好了干粮，在城门口等我们呢。既然你们要回大漠，我就不跟你们去了。还有你，答应别人的事还没做到，就想一走了之啊？我，师父，要不您先走，我随后就赶回来。好，办完自己的事情，尽快到大漠来找我。 干嘛不跟我们一起走啊？别闹！我不管啊，你快点办完事儿来大漠找我们。我，哼！哎，我都已经跟师傅说了，你干嘛还那么凶巴巴的？玉华天，你到底在哪儿？
我已经吩咐太医院每天给你送来十全大补汤，你在这儿好好静养吧。我现在已经没事了，外面的情况怎么样？皇上已经把东厂交给了羽化田，羽化田亲口告诉我，是他杀了你。我最最痛心的是。 他竟然也背叛我，居然敢杀我！我辛辛苦苦拉扯他这么多年，他的武功、他的计谋、他的一切都是我教他的。哼！如果我们当初做错了，看他现在的样子，他是不会顾念旧情放过我的。不过他误会了。 真是人走茶凉啊！现在他们都想我死，皇上居然想诛我的九族，枉费我费了那么多的真气救了他的命。早知道是这样，我就应该让他自生自灭。现在他们都以为你死了，这样不是挺好吗？你也正好借这个时机。 好好的忘却过去的种种。不，我不甘心。我苦心经营了这么多年，就差这一步。能保住命已经是万幸了。你现在这个样子，还能做什么？还没到绝望的时候呢。我要抢先一步找到那个窝囊废。我倒要看看。 顾舍堂让老差准备好了马车，太阳落山之前，我们就出发了。能够在京城跟你重逢，我已经很高兴了。你们师徒那么忙，还得去找马天佑。侠骨豪情更叫人敬佩了。你有没有叫上我，我还是不要赖着你了。你是埋怨我的冷漠？ 还是因为当年我的不告而别。有件事我一直藏在心里没有告诉你。当年有一个小女孩，她背叛了师门，被师兄弟追杀。突然出现了一位大侠救了她。于是这个女孩就偷偷的爱上了这个大侠，然后一直跟着这位大侠，走南闯北。 江湖漂泊，而这个大侠留给这个女孩唯一的信物就是，让她一直痴痴的等到现在。我当然没有忘记当年发生的一切，我只是认为，像我这种有可能随时抛头颅洒热血的人，没有资格拥有感情。 赵怀安，今天再次向天起誓，这辈子都要跟金镶玉在一起，生死与共，不离不弃。
参见督主。皇榜都已经贴出去几天了，为何还没有人前来接榜？不仅京城贴了皇榜，我已经派人快马加鞭四处张贴，相信太子不久就能够看到皇榜。赵怀安走了，那胡忠玉呢？为什么他们走，连个招呼都不跟我打呢？玉化田。慧蓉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到处都找不到你。你们的事我都已经知道了，你应该早一点告诉我，何苦让我傻傻的等？你到底在说什么？以后我们桥归桥，路归路，你追求你的幸福，我绝不阻挠。我怎么可能让你一个人在外面流浪？太危险了。你还是跟着我吧。不用了，我可以照顾好自己。对了，胡忠玉正在找你，我会找他的。明玉生病了，无论如何，你跟我一起回宫看看他吧。你是什么人？太子殿下，找你找的好辛苦啊。温公公，哎，凤先生，你还没走啊？范公公都死了好几天了，护院也都散了，可惜啊，你手脚筋都断了，要不然啊，我还真带你走了。哎，你京城还有没有什么亲人啊？要不我找人来接你。哎，我公公，你不是死了吗？你这个贱女人，居然敢诅咒我！你忘了是谁把你从怡红院里赎出来，让你一辈子养尊处优的？现在不光是你，连你带的两个孩子一个个的轮流的背叛我。还是你最好，我带你去见一个人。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你认得他是谁吧？
万雨楼，你混蛋，你快放我出去！臭小子，你竟敢瞒着我偷偷的去接皇榜想见皇上。要是没有封太医的证明，你当得了太子吗？皇榜，这么说皇帝知道他有太子了，你为什么不让他们父子相认呢？父子相认？ 你也不看看这小子，他哪点像太子啊？亏了老夫用尽心思、细心栽培他，可他呢？整天装疯卖傻、不求上进，就像一滩扶不上墙的烂泥。还有那个皇上，整天不理朝政，就知道嬉戏。我告诉你们，这个大明要是没有我万雨楼，早就亡了。 还有我那三个女儿，个个都想要我的命，他们每个都想要我死，为什么呀？啊，为什么呀？啊，为什么？我问你为什么？孟雨楼，你个混蛋，我吃了你！我让你不求上进，你还想要老夫的命？啊！他也是被你逼疯的，你这样子也是自己一手造成的。 别以为你现在是我手上最大的筹码，就可以对我指手画脚，把老夫逼急了，我谁都杀。这两天，老夫要闭关练功，你给我老老实实的待着，等老夫攻城出关之后，那些负过我的人，我一个也不会放过。 你换上吧。你要让我穿这个？既然你已经答应我陪我进宫见明玉，为了安全起见，还是换了吧。明玉到底怎么了？你还是自己进屋看看吧。他现在只记得我们两个人，其他人一律不见，也不认得。 你放心，只要你跟着我，不会有事的。停！车上拉的什么人？吕公公，走吧。 这段时间你去哪里了？我们到处找你，你是不是去别的宫当差去了？你就是要走，要通知我们一声啊！哎，这个宫里该问的、不该问的，就在一念之差，我们只能在背后打探你的消息。我们现在不是抱怨谷公公去了哪里，哎，谷公公，你知不知道最近宫里出了一件非常大的事情？哎，我对宫里的事情确实略有耳闻。哎呀，我只是被禹公公派出宫外执行秘密任务去了。哦。 他是不是派你去寻找太子去了？哎，禹公公现在已经是皇上身边的红人了。对对对，身兼东西两厂的都主。哎，以后有什么好事，千万不要忘了我们啊！哎呀，行了行了，你们有见到禹公公吗？不，你不是跟禹公公在一起吗？禹公公他出宫寻找太子去了。啊！哎呀，禹华田啊，禹华田，我这么千辛万苦来找你，你一定不能不回来啊！ 禹华田。
你回来了。哎，你谁呀？明妃娘娘。我不是娘娘，我也不想当娘娘，我是你的明玉。哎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会变成这样啊？五公公，都是奴才的错。娘娘病了，一直吵着要来见玉公公，我拦也拦不住，所以。啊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啊，明妃娘娘，这边坐。嗯，来。来，小心啊。彩月，你先下去吧。是。明妃娘娘怎么变成这样了？哎呀！你坐呀。啊？娘娘，奴才怎么可以和娘娘平起平坐呀？我让你坐，你就坐。哎。你看我这双鞋，好不好看？啊，好看，好看。那你喜不喜欢？女人的东西，你喜欢就好了。不行，女为悦己者容。我用的穿的都是按照你的喜好来的。嗯，我知道你喜欢素净的。那一会儿我穿上，你帮我脱下来好不好？啊，哎，娘娘，我怎么可以帮你脱鞋呢？我要是帮你脱鞋的话，就要对你一辈子负责了。余化铁，你难道不想跟我一起一辈子吗？嗯。慧柔是不是又被妈妈罚站了？她怎么还不过来呀？我今天呢，妈妈还夸我绣得凤凰栩栩如生，可是义父却并不满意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做他才能高兴。哎，你的刀法练了没有啊？我们得为以后做打算，你可不能偷懒。雨花田，雨花田，你女扮男装，到底是伤了多少女人的心？哎，我是应该为你感到高兴，还是应该为你感到悲哀呢？他去你屋里了，咱们进屋说。雨花田，他怎么会这样？哎，你们去哪儿？你不是答应陪在我身边吗？啊，哎，没有啊，我现在送你回宫，我送你回宫。鞋。啊。小心，雨化田，他，咱们进屋再说。这个胡中玉真是色胆包天，哎，你看看，他趁你不在，竟然敢对明玉搂搂抱抱。你也看到了，明玉现在已经疯了。最近我一直忙着找寻太子的下落，没有时间陪他。有胡中玉在，我反而能更放心一点。我知道你喜欢胡中玉，可你觉得你们俩能长久吗？他毕竟是个男人，而且生性风流，在外头还不知道有多少个女人呢，这些你都受得了吗？我不在乎他过去有多少个女人，只要他现在对我一个人好就够了。我真不知道你们俩是如何日久生情的。其他的女人可以给他照顾和关心，我也一样可以给。最重要的是，我要成为胡中玉最后一个女人。女人？你说什么？我没听错吧？你怎么会变成个女的？我本来就是女的。真的是女人，没有吓到你吧？
从小到大，你都没有告诉过我你是个女人。后来你还入宫当了太监，我们三个青梅竹马一起长大，为什么你要瞒我瞒到现在？我没有想故意瞒你，是义父要我保守秘密，不让我告诉你们。不管我是男的还是女的，我都永远不会忘记我们从小到大的感情，也不会忘记你对我的好。我不能接受，你怎么可以是个女人？不可以，不可以！慧茹，这是无法改变的事实。之前是形势所逼，所以我不能告诉你。你先不要激动。我激动，为了你，我连宠妃都不当，要和你私奔。你说你爱上了别人，我也忍气吞声成全你们。现在你却跑来告诉我你是个女的。